网友大家好，您现在收看到的是北方网的一档新的栏目《每日一题每日一字》，这是一档书法节目。在节目当中，我们特邀了南开大学书法研究生导师田云章教授为大家讲解有关书法的问题。田老师您好。你好。在这个节目当中啊，我们叫做这个每日一题每日一字。对。肯定每天在节目当中请您给大家讲解一个问题，写一个字。在这个根据这个传统的学习书法的惯例啊，都以这个永字开始。那为什么要以这个字作为开始学习书法呢？这个学习书法的传统教学方法就是先写好这个永字，这个已经是1000多年来形成一个惯例。有的人觉得永字八法是不是其他的字也具备呢？是的，但是为什么学习永字呢？这个问题呢，有两个原因啊，或者说有两种说法。第一种说法呀，就说这个永字啊，是王羲之在《兰亭序》当中的第一个字。因为啊，学习书法，那就得先学习古人。在古人当中，首先学习晋人。为什么学习晋人呢？因为有这么句话嘛，叫唐诗晋字汉文章。因为晋代的书法是中国书法史上不可逾越的一个高峰，所以先学习晋人。那么晋人当中呢，以二王父子为代表，二王父子呢以汪羲之为代表。那么汪羲之的《兰亭序》这本字帖被誉为是天下第一兴书啊，所以呢这本字帖的第一个字是永字，永和九年岁在癸丑暮春之初等等后边这些文字，第一个字是永字，所以呢先学好永字就是可以进入到书法的第一个阶段。这样说法勉强一些了，勉强，因为真的是汪羲之写了很多很多的好字，不见得从第一个字开始学习啊。那么我们说呢，永字八法主要的意义啊，学习它是第二个说法，就是说这个字啊，它的点画很少，它的笔法很多。由于它笔画上看，点画上看只有五画，就咱们平常所说的点儿、横竖勾，这是一笔，然后条笔、撇儿、短撇儿、长捺，这么五个点画。但这五个点画当中却包括了八个书法当中的笔法问题，就是点画很少，包括的笔法很多，因此这个字称为一个典型字。从这个道理去学习永字，我觉得是站得住脚的啊。那么我们呢在初学的朋友当中，首先学好永字应该说是非常非常有效果的这么一个字。而且要想写好一个永字，应该不以数字来计算写好为止，务必把这一个字写好，因为它中间有很多很多的点画，每一个点画都需要很长很长时间，很长的时间才能够写好。所以就这个意义来说，先学好永字是非常必要的。传统的这种教学方法应该说是相对科学的。田老师，您在书法界啊被大家称为金门欧楷第一人。那除了这个在教学当中，您可以通过我们的节目呢给大家讲解一些有关问题和这个范例字，那有没有一些参考书目可以推荐给网友进行参考的辅助学习呢？我今天呢带来了两本书。这两本书呢，因为我写的楷书这当中啊，在每日一字当中呢，是指的在写一个字，然后下边分别用楷书、行书、草书三种书体都写这一个字，看看它的楷书写法、行书写法和草书写法是这样的。但是我们讲的楷书这阶段呢，主要是以欧体楷书的这种形式向大家来介绍的。所以呢，我呢拿了两本书呢，就说有的网友们书法界爱好的朋友们可以呢参考这两本书呢，对照着和我这个现场的讲座呢进行咱们互相研究切磋。
这两本书呢都是研究欧体楷书的，一本叫做《欧楷解析》，啊，一本叫做《九成宫里全明探源》，这么两本书。这两本书呢，它的不同点呢，就是欧楷解析，欧楷解析主要是从技法上啊解释欧体书法的一些个点画、结构、章法它的特点啊，解释这些问题的。那么这个《九成宫里全明探源》呢，主要是针对欧阳询在碑刻当中一个代表作，叫做《九成宫里全明》，对这本《九成宫里全明》进行全部的论述，啊，包括对它全文的解释，包括这个九成宫的来历、后来的消亡，以及这当中很多很多的情节，就把《九成宫里全明》这本字帖呢进行一个全方面的理论性的探讨和论述，是这么两本书。有的朋友把它称为一个姊妹篇，是这么两本书啊，是由我来自己提前自己作序啊，自己写的这本两本书。我们呢给大家先演示一下这个永字的楷书的写法。先向朋友们介绍一下这个帖笔过程当中注意的一个问题啊，这个写欧体字的时候，这毛笔尖啊不要贴得太直太正，哎，让它略有偏侧，因为写欧体字啊经常是用漏锋入纸的，如果太直的话，写出字来容易把握不好方向，所以略略的偏一点，但是不要太偏斜，偏斜到这个程度应该说恰到好处啊。我们来写一下看一看，这样就写完了一个永字啊。这个永字呢，我们说了只有五个点画，却有八种笔法啊。五个点画呢就指的是点儿，然后横竖这勾，这是一笔，然后再有横挑、长撇、短撇和这捺笔，这么这个五个点画八种笔法。我们向大家解释一下这个永字的这第一个点儿称为侧法，侧法啊，这个侧就是告诉你所有的点儿，不管是楷书、兴书、草书，点儿都应该斜视的，是侧视的，不要直着写啊，点儿点太直了太正了，这个点儿就没有味道了，所以写点儿的时候古人告诉你要用一种测试的方法去完成它，啊，这是指的这个点儿的一个写法，啊。第二笔呢就是横，这个横画啊，应该是说比通常的要短，这个永字，通常的应该这个横画应该是这样，这个横画，但它虽然短，在起笔之处基本上和横相同的。所以就把这永字的第一笔称为横，横画呢在笔法当中称为叫做勒法，这个勒字啊有两个含义，第一是呢这笔啊要勒紧啊，我们平常所说的勒就是这个勒字，要勒紧它啊，第二个呢就是不要让它越轨，因为长横写起来之后容易啊掌握不住长度，所以呢写起来时候要注意限制它，勒字有悬崖勒马的意思，欧阳询说横画如千里阵云，那么写的时候特别注意这个字的它的横的，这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这个长横，就要注意它的这个长度的合适啊，这是指的勒法。
里面包含的两个含义。再往下说呢，这个竖笔，竖笔呢称之为啊弩法。弩，这个弩字啊和这个弩字啊通假，就是弓箭气弩的弩字通假。那么这个字就有两个含义，一个竖笔要努力写，它难度大，要把它写直写正很不容易，所以要努力啊。第二个含义就是说，像弓箭气弩一样，箭在弦上必须得正，射出去必须得直。那么这个竖笔要想写直写正，也是需要费时间的，所以写这笔的时候注意要慢写，不要太快，太快就欲速则不达。哎，因此在慢中求正，渐渐的熟练了就可以写快了，所以这是一竖笔啊。这是第三法。第四法呢是这个钩，叫剔法。这个字啊不经常见，这个字念剔，就早字旁一个宅，姓翟的翟，这个字，这个字的含义是什么呢？是翘起脚尖儿来，脚啊翘起脚尖儿来，向背后啊踢，叫做踢。那么这是永字八法当中的重要的一个字。欧体的钩很难完成，但是大家呢一定先把竖笔写好了，主干好了，尾梢部分就好解决。如果主干不好，只在单纯在钩上下功夫，那是没什么意义的。所以把竖笔写好之后再解决这个钩的问题。但这个钩写的时候需要一点逆错，这个逆错就是笔啊在原地有一种晃动感，然后呢通过它去收敛笔锋。我们再写这笔让大家看一下啊，就在最后这个地方要起钩之前呢，稍稍有这么一个晃动，这个笔画有一点晃动，晃动是收敛下笔锋，因为笔锋走的这个路很长，它到最后可能是散锋，收敛下笔锋再挑这个钩。挑这个钩的时候注意一个方法，就是啊笔腹向后，笔尖向前。再看一遍啊，笔腹向后，笔尖向前，这样挑起来。所以呢写这个欧体的钩有时候有一定的难度，很多人总是不明白这是怎么写过来的，就是这种方法。这种方法不是你一听就会恍然大悟，不可能，得通过长时间的锻炼才能解决啊。这是指的这个钩叫剔法。这个永字的现在啊，我们现在下面写的这一法称为侧法，它本来是指调笔。什么叫调笔？就是这样的笔画，这样的笔画叫调笔，这样的笔画调笔，这个调笔称为侧法。但是在写永字当中，现在逐渐大家都写成这种长横啊，而且是个斜式的一个仰横，因此呢写这笔的时候呢它就没有什么策法的实际的这种意义了。但是呢我们知道写调笔的时候应该是这个策字，这个策和第一个策字不一样，第一个策字是指的斜式的策式的，这个策好像是个战策的策，策略的策，那跟这个调笔有什么关系呢？实际上是指的我们现在这个笔画，它是重起轻扫，斜式的向上，就好像我们拿着鞭子抽打马臀部一样，那么起得很高，落下来很轻，因为是一种鞭策的意思啊。我们平常所说啊，你对我的表扬，对我的鼓励，实际上是对我的一种鞭策，这个鞭策是个鼓励的意思，所以在这会儿我们用的这一笔就是鞭策之法，所以用了这个策字啊。这个长撇呢称为略法，略就是飞掠而过。它这个长撇这个弧度啊，它不能太
太大，如果写成这样的弧度就过了，完全写直了这个字就板直，所以它既有弧度又得适当的稍稍往上起一点。再看这一笔是这样，所以这个撇呢有一点弧度，弧度不太大，称之为略发，像小燕投水一样飞掠而过。但是这笔在起笔最后的时候是快起来，在前半截时候不能够写得太快，到收笔之处渐渐快起来。再看看这个笔法，是这样，最后再起啊。我们然后说第七个笔法叫做琢法，就是啄木鸟那个啄字。这个啄字啊是代表什么意思呢？就像啄木鸟吃树虫一样，慢扬头快下嘴。这个慢扬头快下嘴就指的你在行笔的过程当中要快，那么在起笔时候要慢。我们再来给大家看看这一笔啊，起笔要慢，行笔要快，就是这样。起笔呢有点半苍风，注意看，往里起，半苍风。这个着笔不能慢，就是下笔就是快的了。尽管下笔开始是慢的，只要兴起笔来就要有一定的速度。那么这个笔法当中呢，汪希之有一句名言说得非常到位，他说呀，着不可缓，缓则失势，是这样一句话啊。他说着不可缓，就是着法不可缓慢，缓则失势。缓慢以后就失去了势态，所以写着法时是不能慢的啊。最后我们向大家介绍这个捺笔，这捺笔称为折法。这字平常见不到啊，平常见不到。这个折字是过去一种酷刑，把人腰断三节，所以我们在写捺笔这一笔的时候是指的一波三折，有三个节段，所以称为折法，这是一个说法。再有一个呢，就是当时这种刑法基本是个刀刑的，所以我们写出来捺笔来也像个刀刑。因此呢，这八法指的八个意思，就是简短的五个笔画当中却有八个笔法，所以说我们学习咏字是非常必要的啊。把咏字写好之后，很多的点的问题解决了，竖笔问题解决了，横笔问题解决了，包括这个挑笔、长撇、短撇、捺笔都解决了。当然它包括的并不全面，它还有其他的，以后我们写的这其他的勾法啊，各种的，还有一些长横的笔法，我们再陆续的向大家介绍。但是这当中呢，有人提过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咏字为什么没有转折法，只提到这八个笔法为什么没有转折。在这个问题上，启功先生在65年时候他写文章就提到这个问题，说咏字当中缺少转折这笔啊。现在我跟大家解释一下这个问题啊。咏字转折这一笔呀，是后人开始用转折的。在当年晋唐时期的时候，写横和竖这中间的过程，它不是一笔过来，它是横加竖，用两笔过来，并没有这个转折。我写一下给大家看啊。写咏字，点儿写过去之后，然后写这个横到竖，写完横它是停下来的，然后他从加了一个竖笔下来，是这样的，他是两个笔画交接在一起的。
我们现在写这个转折的时候是这样写：青苔笔，仲夏笔，是这样的。在起先，晋唐时期写横加竖多数都是这样的，包括他们写一个口，比如说这样一个口字，写到这笔数，从起一笔。所以他没有一个转折过程，后人有转折了，那么转折当中也有法则，但在当年启功先生提这个问题的时候，就说启功先生虽然是学识渊博，书法也是颇具高度，但是在这点问这个问题上他误解了。永字八法当中讲的没有转折法是横加竖，所以没有转折，就这个问题向大家说明一下啊。下面我们呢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行书的写法。行书的和楷书啊有些相通点，有很多不同的方面啊。比如说它的基本字形，它等于是楷书的一种快写，因此在写好行书的前提之下，必须是先写好楷书。楷书写不好，行书是没有高度的。这句话我们将来还要反复的去讲，提起初学者们注意。一方面是楷书的快写，另外行书呢有它的自己独立的笔法和结构特点和章法上不同的处理上。啊，你看这个永字，它就和这个楷书的永字有很大不同。那么你看它的结构特点呢，我们再写个楷书的永字，你看一看这个距离有多大。首先说这一竖笔明显要长于这个行书的这个竖笔，楷书的竖笔明显长于行书的竖笔。另外左边楷书离得比较远，右边紧贴在竹树上，而行书呢右边却离得近，左边却离得远，就是撇捺的方面离得远了，而且这种撇和捺笔之间已经被一种行书的忧思和引带所贯穿起来了。再写下永字的这个行书写法，他写完这笔之后，注意看，这边离着是近的，然后这边是离着远的，啊。那么大家说，你写的这个字和那个《兰亭序》的那个永和九年永字很不像，没有关系。永字的写法有许多种，也有的就是把行楷书的这个永字快写，用行书的笔法快速的写完，那就大体就是兰亭序这种写法，大体这样，所以它接体上看大约是和楷书相同的啊。再写一遍看啊，所以这样写的永字和这样写的这两种永字，汪希之都用过，我们所介绍基本是他的这两种写法，当然以后我们还会介绍到其他人的永字方面的行书写法，但是大体是这两种，因此都介绍给大家。所以永字在行书当中两种写法要灵活于楷书，因此它更在快速书写当中更为实用。草书的永字啊就很多的初学朋友或者对草书不熟悉的一些个书法界的一些个朋友们，可能有时候就认不出来这是个永字啊，但这是个常用字。常用字，这就是草书的永字啊。我们再写一遍，这样写。在这个永字的写法上呢，有的书法家也不尽相同，还有这样写的，也是个永字啊。所以这样写也是，上面那些也是。所以这是个永字的写法有很多不同，我们呢基本上呢
拿出来大家常见的一些个楷书的写法、行书的写法、草书写法，给大家来看一看，作为一种参考。大家不要以我的写的这些字例作为学习的一种这个范本啊，一定要是通过我的介绍，使大家呢更对古碑帖有更多的了解，这样便于大家学习。我今天呢，楷行草这三种的字体，关于永字这个问题，就向大家介绍到这里。